辣干你都忘了不成？哦，该死该死，现成的眼前之物我却想不起来了，真可谓是一字失。从此以后我不叫你姐姐了，我叫你老师。还不快写了送上去，只管姐姐妹妹的，谁是你姐姐？那上头穿黄袍的才是你姐姐呢，你只管。娘娘，可都有了，才有三首，只差杏莲再放一首了。既这样，你先抄录那三首，等你抄完了，我这首也替你做出来了。太太，您看这些孩子，他们都有长进。他们也是。杏莲招客饮，再望有山庄。灵性鹅儿水，桑榆燕子凉。一齐春酒绿，十里稻花香。盛世无羁馁，何须耕织忙。果然尽意了，这杏莲再望一首，为前三首之冠。这园子以后万不可太奢华靡费了，这已经过分了。是是。走，去看看啊！赶快，赶快，对对，走，我在这儿。老爷，嗯，这是宝玉抄出来的。哦。闲山抱水见来惊。多少功夫铸始成，
天上人间朱景贝，方圆英熙大观明。嗯，好好写得好。娘娘给圆的赐名叫大观圆啊。天地起鸿词，赤子苍头同感戴，古今垂旷典，九州万国披恩荣。这是娘娘给大观园提的对联儿。有凤来仪赐名潇湘馆，红香绿玉改作怡红快绿，赐名怡红院。嗯，啊，就是这个怡红院。哦哦，怡红院。哦，快往下看，横指清芬赐名横无院，还有藕香榭了凤轩自灵州。明天按照娘娘提的赶快捐字作匾。是，娘娘又命宝兄弟和姑娘们做了不少的诗，娘娘说宝兄弟的诗做得好，很有长进。娘娘还说林姑娘的诗比宝玉的还好。老爷们，嗯，娘娘那边宴席已罢，开戏了。